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强。说到迪丽热巴的待播作品，大部分人第一时间想到的都是前不久杀青的《你是我的荣耀》，因为在大家的心目中，迪丽热巴和杨洋的 CP 组合才是大家比较期待的。加上这部剧的题材与演员阵容，大家就已经将这部剧定位成待爆剧了。但是除了《你是我的荣耀》这部剧，迪丽热巴其实还有另外一部待播剧，是和吴磊一起合作的古装剧《长歌行》。这部剧的开机也是说来话长的，本身男主角定的是屈楚萧，但后来屈楚萧的私人生活负面新闻太多，开机前男主角变成了吴磊，后来也证实了剧方没有选择屈楚萧是对的，最起码逃过一劫。但是选择吴磊就是对的吗？从《长歌行》开机的时候起，就已经有不少网友觉得不看好迪丽热巴和吴磊的合作，这两个人单独来看没有任何问题。迪丽热巴的古装颜值一直在线，吴磊也到了可以挑大梁的阶段，但是将这两个人放在同一部剧中，而且还是出演其中的男女主角，要剧中出演 CP 会有感情戏的那种，是不是让人难以接受？其实年龄上的差距没有什么，现在的娱乐圈都流行40岁的姐姐合作比自己小20岁的弟弟，依旧很甜蜜。主要是吴磊大概是童星出道，大家认识他太早了，所以怎么看他都像是没长大的男孩子一样，突然要看到他和迪丽热巴出演 CP 还是会很不习惯的。所以这部剧的剧照和预告片曝光后，网友们给出的评价是，吴磊和迪丽热巴的姐弟感太强了，让人没有磕 CP 的欲望，就像有匪中的赵丽颖和王一博一样，大家是难以接受的。所以说一部电视剧作品中男女主角之间没有 CP 感，反而更像是姐弟，那这部剧也就扑了一半了吧。目前来看只能指望这部剧中的男二号和女二号了。女二号是赵露思，之前还有不少人担心她抢了迪丽热巴的风头，因为赵露思现在也算是当红小花，演技和作品成绩都不比迪丽热巴差。从剧照中来看，她的古装颜值还是在线的，不知道表现如何。男二号是刘宇宁来出演，造型也已经公布了。很神奇的是，在很多路人的眼中，刘宇宁不算是当红男艺人，但是仔细观察就会发现刘宇宁的粉丝人气还是非常高的，据说曾经在快乐大本营门外的应援超过了其他的流量艺人，令人刮目相看。虽然演戏不多，但刘宇宁也陆续参演了一些影视剧作品了，而且他和迪丽热巴的 CP 感好像都要比迪丽热巴和吴磊的 CP 感要强。三个人合影的时候，刘宇宁和迪丽热巴显得更加般配一些，吴磊还是弟弟的模样。听说这部剧开播在即，而且播出的平台还是在湖南卫视，不知道是会爆还是会扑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迪丽热巴和吴磊的 CP 感着实有点悬。 and 他走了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。